講到騎馬，真濟人的第一印象是真困難，佮愛開真濟錢的運動。而且佇咧咱台灣，馬醫療佮照顧資源真欠缺，對經營、訓練、定地每一步攏需要專業人員。雖然這條路是無好行，所受一陣人出國學手路，在地拜師學藝，用雙手佮耐心建立照顧系統。今仔日暗時7點半，青春咱的夢，就帶個大家做伙來看。坐佇馬的腳腳片，配合馬行路的節奏咧震動。騎馬這項活動是適合無共年歲運動。平常時大家看到的是經營者整理環境、教練咧教學。不過要甲一隻馬顧較好，背後有真大學問。為檢查磨喙齒、頂腳蹄、甲護肩等等，每一個部分攏要靠這陣專業的人員用心看顧。在國外的話，專科他們馬匹專科就會分得很細。台灣的話，因為市場也沒那麼大，然後這方面的知識啊能力也還沒有像在國外這麼的可以分到這麼細緻這樣。台灣的土地無寬，飼馬成本真懸。過去馬若破病，攏要靠醫生全台灣走透透巡診。為了打破限制，高雄出現全台灣頭一間有馬科大院部的民間動物病院。除了提供專業的醫療，伊嘛辦推廣的課程，希望透過基礎的教育，讓大人囡仔了解馬，做伙提升動物的福利。他們一直都是在用這種全台巡迴的方式在看診，其實是很辛苦啦。那其實缺的也就是一個比較好的據點，因為需要有一個空間，有一個平台去放儀器啊、設備啊呢。要讓一個動物的福利變較好的，就是你一定要先教育民眾，主人甲民眾是第一關，你要知影啥物是對，啥物是唔對的。對這陣人來講，馬唔但是賺錢的工具。佫較是真好的工作伴。雖然佇台灣，馬是一般人較青睏的動物，不過因有緣用專業甲陪伴守護家己心愛的動物，佇台灣頂緊建立照護馬的未來。記者吳定宇、林建如採訪報道。